给他5212块钱，看他找回我多少。Thank you。他找了他3500，拿了3500出来，然后就还给我1500，是说我的价格跟他们当地人不一样吗？看他们马路上的这个钱啊，那100美元的、100美元的就在这个钱箱里。可见呀，奥尔比勒的安全真的是，就安全系数还是蛮高的。嗨，咱呢？到处都是烤爸爸。我现在要想怎么上去这个要塞，咋上去呢？问人吧。Excuse me, hello, how can I go there? Here, thank you.走、哎。他们这里在奥尔比勒几乎是家家户户都有车，而且这边打车还蛮贵的，可怜的我的脚啊。但是这边的话，相对于土耳其来说，这边打车又比土耳其便宜，但是伊朗打车是这里比这里便宜太多了。这是一个从伊朗来的朋友跟我说的。还是那个丰田呀居多。这是古堡，这下面就是集市。哇，这还有洗照片的地儿呢。带你们看一下这里的街景是什么样的，了解一下他们伊拉克库尔德人居住在首府的生活。看街道呀都是很干净的。走了走了，出发城堡，城堡就近在眼前。本身呀，奥尔比勒就是一个非常古老的城市。据所知呀，哎，这里开放时间是早上6:30到晚上9:00。据目前所知呀，在前24纪就已经有人在这边生活了。奥尔比勒呢，就是阿拉姆语，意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4个神的意思。它是在亚述时期的时候女神伊达斯的一个圣地。哇哦，已经可以看到下面了。自2014年开始，它就被列入世界遗产名录。带你们看一下这个世界文化保护遗产。现在是37。呀、现在呢就已经到达这个奥尔比勒的门口了，就很神奇啊。刚刚很多人来问我，你是韩国人还是日本人，我说我是中国人，他们一听说我是中国人他们就走了，然后说我问过了他是中国人不是日本人就走了。为什么他们这边会这么喜欢日本人呢？跟我在网上看到的视频不一样啊。哎，这个呢是属于一个防御型的定居地，给你们看一下。就在这之前，这里面不是住了很多人吗？就世世代代居住在这里的人，然后建造了一个这样的山丘。这还有个啥？还有个炮台。这是个真炮还是假炮啊？看看。哎呦，这也没说呀，看一下。我不了解，我就不瞎说了。这字儿也不了解。哇，站在这个城堡上，体验一下这个看到下面的那种感觉。这么看，这里还是蛮不错的，挺好看的。以前这个地方是会有喷泉的，但现在没有喷泉。这附近啊，全是这种老房子。像这样的一个世界文化保护遗产，到进来到现在就没给我收过门票，难道这边是免费的？进去看看。哎呦，吃太饱了。啊，吃饱了。你就。嗯。What？ 你就。啊，油管呀。哪里见啊？Chinese。真的是了。你这个你怎么关注我了？
Chinese. مش كده اسمك ايه ده؟ رسم رسم صورة. اوكي. 他说要跟我合个影。合影就合影吧。Yeah. Chinese. Can I subscribe? Okay. 一个合影。看我今天能在这合影多少个。Where are you from? Seoul? China. You from China? Yeah. How did you come here?Yeah, today. Oh, first day. Yeah. I came here 8 days ago. Today is my first day going out. Yeah. It's too hot. Still hot. Where are you from? Iraq, originally. I'm from here, but I'm Baghdad. Oh, you're from other city? I'm from the capital. Yeah, but we live in UK. Where are you from? UK. Yeah, I'm Chinese. Beijing. Beijing. You from the capital or no? Where in China are you from? Hunan. I travel the world. Oh, you travel the world? I already traveled 2 years.Maybe each year. Now not. Maybe tomorrow, next year's. Oh, okay. Yeah, because Schengen visa close. Oh, okay. Why is that? Coronavirus. Oh, pictures. Okay. So this time you're traveling. I'm originally Iraqi. No, basically we were in Egypt. Yeah. We have to quarantine in other country, before we go back to UK. I stay Egypt for 2 months and after travel. Yeah, I was in Egypt too. Yeah. We came 8 days ago. We went to Norway and then we went to Egypt and then we came to UK. Yeah. No, we came to Iraq to quarantine and then we're going back to UK.Oh, because if not, we have to pay a lot of money. Like a lot of money in UK if we don't quarantine. Yeah. 现在他们父女俩跟我合影。Okay. How long you stay here? Maybe 10 days after to Sulaimaniyah. Sulaimaniyah is another city. Yeah, I know. By bus to Sulaimaniyah. You went by bus from Erbil to Sulaimaniyah? Yeah. Huh? How much is the degree in China?I don't know. I 2 years not come back China. Oh, you've been around. How old are you? 25. Oh, when I travel, 23. No. Did you finish school? I just the high school. Oh, and then you quit. So you speak Chinese? Yeah. How did you learn English? For travel. These 2 years, yeah. When I travel, Did you start like when the Corona started? No, it's Corona before. You went to Baghdad? No, this is my first city. I in Egypt fly to Turkey. Turkey by bus to here. That's like 10 hours. When is bus from Turkey? Yeah, about 11 hours. 11 hours? Yeah. Where in Turkey? From Istanbul or? No, in Mardin. Do you know where I can take bus to Sulaimaniyah? You take taxi from here? Yeah. You have to tell them.You want to go to the garage? It's every city have a garage. You just speak. I want to go bus station. I need to go to the garage. My bus up. Ah, it's great. When I take bus, I can. Yeah. Thank you so much. Okay. Because it's not here in the city. You have to take a taxi. Okay. But it's not that expensive. Don't pay more than like 10,000.No, don't pay more than 5,000. But don't pay more than 5,000. Do you know in the bus station by bus by take?Taxi to here, do you know how much do I pay? Bus station to here, about 15,000. 15,000? Yeah. 15,000? Yeah. No, that's too bad. They scam me. Which? Okay. 继续拍照。Okay. 等会儿。十分钟了。又一个找我拍照的了。哎，拍上视频了。Okay. Thank you, Heather. No, it's okay. It's okay. No. It's okay. Okay, bye. Yeah. 像这个城堡呀，它总共的整体呢是一个玉，就是一个椭圆形的。不，里面呢就是居住的人，但是由于它修复呀。把里面之前居住的人民就全部赶走了。这城堡呢，长的直径是430米，然后最短的直径呢是340米，总面积呀不超过10万平方米。神奇的是，它这些房子呀，都是由四合院组成的，里面呢大概有个500多家四合院。而且是属于那种最传统的一个四合院，像它这个整个城堡呀，
有500多家四合院，然后这里的四合院的一个风格呢，都是属于比较传统的四合院的风格，其中啊有30座。差不多就是一个宫殿式的一个四合院。这里跟印度的那个京城的那个城堡有点不一样，这里就更接近于就是生活化，然后没有人。在印度京城那个城堡也是这样围起来的，也是跟它一样地势比较高，但是里面全是各种人居住的，还有各种摆摊的。你看这里就感觉只有游客，而且在这儿来看不需要门票，就感觉像围起来的一个村子啊。它这有一个介绍，哪里是什么房子，哪里有什么工艺品，还有哪个房子在哪儿啊。这里还有一个那个少数民族，走进去看看，里面就是这样的，也被搬空了。你想想，在伊拉克这么多年的一个动荡的局势下，这一个城堡呀几乎是没有受损，就你看不到哪里呀烂了呀怎么样的，而且保存的都还挺完整的。它这个城堡呢是位于就是整个伊拉克的北部的库尔德地区的一个自治区，这里是属于一个自治区的，也是呢这世界上最古老的人类居住地之一，因为它可以追溯到6000年前，这里有人类生活过的痕迹。这些店啊，基本上就是没开的。我们可以偷偷、悄悄咪咪的看一眼。哎，它这里的风格又不一样了耶！虽然也是这种地毯，啊，跟土耳其的完全不一样的风格。再悄悄咪咪的看看。虽然它没开是吧？哎呦，看一眼啊，它这里的地图更多的就是有一些小图案的，什么炮台呀、哎呀，伊拉克风格。嗯，突然了解到了伊拉克风格。这个是个啥呀？这是啊，这就是纺织，就是他们怎么做出来的，一点一点做的。你看那个红色的那个，才做了一半。这些花儿都是一点一点的做出来的，这也不敢参观呀，没有人呢。他们这里房子这么新，是有修复过吗？这些是集装箱的房子啊，这还有一个清真寺。我想去那个外墙，因为，这30多栋宫殿的外墙都是在外墙。你看这城中间的房子啊。都还保存得十分完好啊，它挡住的，它不让看。看看外面，你看这个房子就倒塌了的。好吧，看不到就看不到吧，那我换个地儿看去。它这边有几个门的，那边门看到的是整个集市，我看一下另外一个门是什么感觉。走，这里还通车呢。果然那些破破旧旧的房子呀全部被拦起来了，还让你看的这些呢都是比较好的。它这种装修风格就是伊拉克的装修风格嘛。来拍几张拍几张。快走到那个城门了，吃了没文化的亏呀，今天又没网络，啥也翻译都翻译不了。哎呀，这就有点尴尬了。来给你看，它整体就是一个这样的城堡，而且它地势比较高，确实跟印度的那个很像呀。这一集你们应该看到无聊死了，我自己都逛得无聊，但是我给你们看一下我这个现在温度，你们就不觉得无聊了？现在温度已经到达了41度了，哦，快把我热死了！上次这么热，还是在埃及了。埃及那时候43度、45度，哎呦，可把我热坏了。
啊，这边门出来就是一个更现代化了，可以看得到，这边比那边现代化多了。是一个这样的城堡，这边呀，除了这个城堡，还真没有什么地儿能玩，我还不如去逛逛当地的菜市场呢，我更玩得开心一点。哎呀，登高望远，望到的全是房顶。哎，其实这么看过来，你看他们那些房子呀，受损的其实挺少的，所以说，不像在巴格达那些地区，哇，战乱之后。我看视频里面都是啪啪啪，这一句这儿也是烂的，那也是烂的。其实这边城市建设还是挺好的，给你们看一下，这就是伊拉克北部的城市。明天呢，我就要去苏莱曼尼亚了，那边也是大家极力推荐的一个城市，到时候看一下那边跟这边有什么不同。哇，我突然发现一个，没注意，看到没有，他们这里就这么一个小小的停车场，满满都是车，难怪他们这边没有公共交通，家家户户都有车，看就这么小一个停车场，这边是没有开放的，然后你看马路上到处都是车，那边也是，就刚刚进来这里啊，那门口都堵车，真不好。像这种旅游还没有开，就是还没有正式开放旅游的，像这种刚刚开放旅游的城市呀，很多旅游线路啊都不成熟，所以这边消费还蛮贵的。哎。Hi. Hi. Hello. Yeah. China. So hot. Oh, very hot. Yeah. Thank you. Okay. Bye. Bye.回去了，回去了，逛完了整个城堡了。